60分钟，我是方彦迪。随着这几年滑雪盛行，越来越多的台湾人会专程到日本滑雪，看准冬天的雪量大，而且雪质松软，滑起来相当的过瘾。不过对初学者而言，可不是每一个雪场都适合，多数大型知名的雪场滑雪道难度较高，地形复杂，很容易迷路，反而是中小型的雪场相对的友善，既可以让菜鸟放胆练习，又能够欣赏山上壮阔的风景。而日本行系的越后汤泽距离东京近，达新干线70分钟就能够到了，雪场又多，每到冬天路上和车站都是身穿着雪衣拿着雪板的年轻人，让小城一炮而红，也成为了滑雪跟泡汤的天堂。朝着坡道往下冲，飙速前进，身体左右摆动，感觉快要飞起来。每到冬天，全球滑雪爱好者迫不及待冲雪场、上雪道，御风驰骋，不仅享受绝无仅有的速度感。山顶开阔的雪景也让人眼前一亮，连绵无尽的高耸山峰围绕覆盖皑皑白雪，渲染成一幅绝美水墨画，宛如置身人间仙境。对台湾人而言，要滑雪距离近雪又多的日本毫无疑问是首选。在众多滑雪圣地中，紧邻日本海的新细线，冬天雪量丰富，不含多余水分的高品质松软粉雪，让滑行时能感受到悬空的漂浮感，吸引大批游客前来滑雪度假。日本学生们的休学旅行也爱往这里跑。どこから来ました？山口。じゃみんな好きが好きです。はい、いいです。めっちゃいい。めっちゃいい。めっちゃ綺麗。无论在大街上或雪场，不时还能听到熟悉的台湾口音。好玩吗？哦，因为我们是疫情3年没来，还疫情开放今年第一次来。玩那个滑雪的，还有打雪仗。比去合欢山好玩。合欢山塞车塞死了，这个不用啊。嘿，新细线赫赫有名的越后汤泽聚集了12座的滑雪场，号称滑雪天堂。走在路上，抬头一看就能看见山上的雪道和缆车。主要的街道上一整排全是相关商店，贩售或出租雪具的，教授教练课的，一大早一辆辆箱型车载着满满学员不停往山上跑。天空下着雪，天气很冷，滑雪夜却热火朝天。如此火爆的原因，交通也是关键。号称离东京最近的雪场，外国游客抵达成田机场后，搭京成电铁 Skyliner 到上野站，出站走3分钟，转乘 JR 上越新干线，最快70几分钟就能抵达。各雪场在车站都有接驳车，距离约在10几分钟内，相当方便。对于住在首都圈的民众而言，更是随时想去就去。東京です。車で。新幹線。神奈川県。新幹線で。直接坐新干线过来，然后它不是有专门的巴士吗？我们住在横滨的，所以每次都来，每次都来，觉得就是方便。今天一天，明天要上班的。只是大部分的雪场规模大，雪道复杂，难度相对高，初学者光是用看的就双脚发软，要站稳都难。相较之下，当地的汤泽公园度假村雪场就显得友善许多。套上一件件专业装备，他是拥有25年资历的台湾滑雪达人周天明，擅长双板滑遍欧美日雪场，对这里印象深刻，好比初学者天堂。这个雪场11条滑雪路线，多数属于初级到中级，难度有点难，又不会太难，也不容易迷路。实际坐上缆车带我们上山滑一遍，这是属于比较初学者的领导哈，很好，就是他就是在树林里面这样蜿蜒。一开始这个看起来这个有点斜的下坡，对初学者有点压力。它的转弯相对的多，所以这边几个大转弯是一个初学者练转弯技术很好的地方。这条林道属于初级的绿线，新手能够悠游滑行，既磨练技巧，又体会滑雪的乐趣。太阳很大的话，前面就有一些树荫，就是可以在太阳跟树荫之间，这样子有点用悠游的方式来滑。然后呢，有一些比较喜欢玩的可以滑到旁边去玩一下这些雪堆。
也有像这样难度更高一级的雪道，坡道更斜，可以挑战进阶。初学有初学的滑法，你可以初学可以这样内八转弯下去，这个都还 OK。好，那比较厉害的你就慢慢斜切。可是像这样雪道，即使啊、哦、你要冲，其实就冲没关系，就只是这样冲，它速度也不会太快。而入门最快的方式就是报名上课，雪场的教练课上，新手们套上雪板，一字排开，在最平缓的雪道上，先从基础的走路移动学起。跌倒了怎么站起来？到滑行刹车。来自台湾的上班族 Mandy 想学滑雪来报名，刚开始摔了又摔。被带上缆车，下车再摔。Stand up！ 工作人员赶紧将缆车按停，将人扶起。Mandy 再接再厉，在教练的指导下渐入佳境。有学会一个上午的课，可以让你有一个很基本的，基本的一个概念。然后比如说你会怎么刹车这样子，但我觉得还是要完整一点的课程，应该还可以再继续。很累，真的很累。毎日スキー滑るのに環境がとてもいいので。基本的なことがたくさん詰まっていて、とてもいい練習になったと思います。雪场的外国人不多，大多是本地游客。难得有说中文的这群台湾游客，经过朋友口耳相传，特地找来。他们当中一大半是初学者，原本去当地其他雪场被难度吓退。指导完山大部分都它的坡度比较陡，那大部分是有经验的。那排上去之后，因为下来难度太高，所以我们是初学者，我们又坐缆车下来，几乎整场没有人坐缆车下来，只有我们。其他的场地都太难了。那个速度吓都吓死了，它、这个地方我觉得非常适合，对，很有推荐，有滑雪的感觉，可以在那上面滑一段，很亲子，新手友善，后面还有温泉，我觉得滑完之后泡个温泉，我们现在正要去泡温泉，我觉得这样蛮舒服的行程。也有人是因为疫情闷了三年，好不容易可以出国，迫不及待来日本滑雪练身手，找回感觉。因为我已经会滑，所以我觉得要重新熟悉那个脚感，我觉得来这边滑是最好的，比较快能掌握我自己的感觉。这样在这里然后滑了大概八趟林道，这样下去的时候还蛮好玩，就是你可以去练习，就是怎么样做大弯跟小弯，然后去切那个速度。我把这里形容成台湾的三零七啊，那个感受，对，这个像三零七。大赞风景优美，简直是滑雪秘境。其实滑雪并不难，掌握这些技巧就能快速上手。我们保持一个披萨的姿势，对初学者他刹车是比较好刹，不要上半身弯，要用下半身去蹲，重心不要往后跑。重心往后跑的时候呢，很难刹车，上半身尽量保持一个放松的状态。所以你看我刚才说的动作，其实都在腰部以下下半身，做对姿势，把握重心，找对滑雪场，第一次滑也可以很享受。对许多人而言，滑雪最麻烦的就是全身装备多，从头到脚都要保护。如果带小孩去滑，还要拿行李，往往手忙脚乱。这时候如果饭店外面就是雪场，你出门搭缆车滑下山就是饭店，累了直接回去休息，这简直是一大福音。这种所谓的 ski in ski out 形式的饭店这几年相当流行，很多日本的爸妈们就专门会挑选这种饭店带小孩子去玩，省去了很多麻烦。饭店内就能够租用雪具，还提供了专门的教练课教孩子滑雪，滑完了全身酸痛，饭店内的温泉一泡下去全身就舒畅了。我们带您去日本的滑雪圣地越后汤泽一探究竟。小小的个头跟在教练后面，在平缓的练习道上慢慢学着控制速度和方向，一不小心摔一跤，爬起来继续滑，好像没事一样。八岁的小女孩从来没滑过雪，跌了好几跤，不哭不闹，还觉得好玩。転んじゃった。1,2,3,4,5 回ぐらい。痛かったですか。スキーのどこが楽しいの？シューティング。はい、転んで。
在日本越后汤泽的汤泽公园度假村，雪场到处可见小朋友的身影，努力在雪上保持平衡。因为这里多数坡道难度不高，吸引许多爸妈带着小朋友来体验滑雪。勝手に遊んでいいところがあるから、一人で滑れる場所があるので、子供は喜びます。子供用のスクールとかもあったので。はい、それで選びました。リフト高いし、楽しい。子供がリフトに乗りやすい。一早饭店大厅涌入大批民众，穿好装备，手拿雪具，蓄势待发。柜台前面排满了人，全是来买缆车票。大人不到台币1000块，小学生500出头，能玩一整天。许多父母干脆帮孩子报名滑雪课程，从头开始学，很快就上手。歩きながらね、歩きながら。もう一回やってみよう。さあ足踏みしながらそう足踏みしながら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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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ゆっくりでいいからねそう5岁的小男孩第一次滑雪刚开始在垫子上学用双板走路熟悉感觉できる子はすごいそうできる子すごいな下一步踩到雪上教练教他到定点要跳起来一下子屁股着地他爬起来前进又滑了一跤最后成功减速停止教练说这个动作叫 make a pizza 两只雪板摆成倒 V 字形像 pizza 的形状就能慢下来初学者一定要会これなんかは子供たちストップの時の make a pizza はい pizza 教孩子滑雪得运用道具塑造玩游戏的感觉有时候孩子闹脾气不学了还得耐心哄着ずっと泣いてる泣いて1時間くらいその間ずっと 声はかけてあげたりとかしてでその子たちが興味を引いてく、ね、持ってもらえるように逃げ出した子もいますけどたまにはね乗るとき板まっすぐね学会基础就能坐上缆车到山坡上练习一路滑下来摇摇摆摆像是鸭子走路孩子的父亲也报名了教练课父子两人都在学玩得不亦乐乎楽しかった痛くなかった一番今日楽しかったことなんだったあれなんかリフト乗ったことが楽しかったちょっと雪に触れさせてあげたいから有的孩子已经很会滑跟着父母闯荡初级坡道无论转弯冲刺滑得比大人还好新系当地很多学校的体育课每到冬天都会来校外教学学生们的毕业旅行也会选择到雪场滑雪俨然成为冬季日常北国的全民运动从小时候就开始学习大概4-5岁以后可以开始你觉得他站啊跑啊没有什么问题的时候这件事大概可以开始好好学了小孩子的头比较大他的重心很容易往前所以他比大人维持重心的效率要好学的速度大概是大人的1/3-1/4时间他就学会了尤其小男生他不怕快因为脚上穿一个这样的东西很不好活动只要他习惯这件事呢其实小孩子在这种平缓的坡你教会他转弯后面他就很容易当然一开始希望是有教练在带了也比较安全了来自台湾的滑雪达人说滑雪就像骑脚踏车学了就不会忘尤其小朋友学得更快就算不滑雪拿着雪盆玩雪从斜坡冲下来也很过瘾对父母而言这种饭店结合滑雪场就是所谓 ski in ski out 的形式格外方便从饭店大厅走几步出了门就是雪场距离之近随时可以玩不必等接驳车滑雪住宿一次解决有一些那个大的雪场它旅馆很大你 check in 以后进房间啊要去租雪具啊要到外面其实都有蛮长一段路那像这样这种比较中小型的旅馆它有一个好处就是你所有的距离都不会太远很多小孩子现在都在这边上课然后他初学者的这一道我觉得整得很好因为他的地方很宽然后这个很平常所以大家可以很放心的在这边一边用游戏的方式啊一边玩而且在饭店内就能租用所有装备为了做好防护滑雪者从头到脚都有穿戴填好单子从雪板帽子护目镜手套等等再选择自己喜爱的雪衣花色就能上场毎年来ていますスキー場がすごく車駐車場とスキー場が近いので
子供に、ね、荷物がいっぱいあっても楽ちんですね。スキー場のすぐ目の前なのと、はい、スキー場が割とあの初心者向けのコースも多くて初めてにはいいかな。我就只要走上楼梯就是直接到雪场，因为我们初学者穿这个雪鞋其实真的很难走路，那如果就是靠近的话，其实我们走的距离不用那么长，就算你在拿这个雪板很重，你也不用那个花太多的时间。累了直接走回饭店休息，滑雪之后全身酸痛，此时泡汤最过瘾。越后汤泽地区的温泉开汤历史约900年，相当有名。汤泽公园饭店内有住宿客人专用的宵月之汤大浴场，传闻日本战国时代知名武将上杉谦信曾在长途跋涉后边赏月边泡温泉，于是由此命名。快木制成的浴池散发淡淡香气，外头早已覆盖皑皑白雪，还能遥望远方的雪道，泡在41度的碱性泉水里，对疏解疲劳酸痛有奇效。こちらのですね、温泉のお湯なんですが、ちょうど伊沢パークホテルの敷地内に源泉がありまして、地下800メートルから湧いている温泉を汲み上げております。水で薄めているわけでもなく、100% 天然温泉になっております。効能はですね、神経痛やリウマチ、肩こり、筋肉の疲れ、内身、多岐にわたった効能豊かな温泉になっております。温泉入った後は湯冷めしにくく、大変湯上がりもさっぱりした感じになります。完汤走回房休息，房间都带点传统的日式风格，有铺着榻榻米，风格简约的和室，结合床铺和和室空间的大型家庭房。人多的话，还能选择有起居室，能容纳5到8人的特别室。坐在房间能看到雪场。滑雪后当然要饱餐一顿犒赏自己，饭店餐厅准备的自助餐琳琅满目，日式的各式炸物在油锅里裹上金黄酥脆的外皮，蚵仔果粉炸得外酥内嫩，鱼煎完再用火烤逼出香气，生鱼片切成小块排成一座小山，厨师用心握出一颗颗寿司整齐摆盘，还有香嫩多汁的汉堡排，日式的荞麦面放入一个个小碗，各种腌制小菜，味噌汤，其实很中式风味，让人食指大动。早餐和晚餐都有约40种的菜色，让客人吃到饱，补充满满元气，一整天都有活力。配上整片落地窗外无敌雪景，雪国风光抚慰人心。很多人泡完汤就来吃饭，忙碌工作之余住进饭店搞定一切。夏天这里还有高尔夫球场和户外烤肉、体验钓鱼等活动，一家人在一起远离尘嚣，留下满满回忆。新系越后汤泽的车站每到冬天总是挤满着各地的游客，除了因为它是当地最重要的交通枢纽，站内的知名商店和满坑满谷的特产也让它人气爆棚。酒博物馆能够便宜的试喝上百种酒，还有爆蛋饭团跟脸差不多大，还有免费的露天足汤，都很受到欢迎。大地内响起密集的车板广播，周末午后人潮熙来攘往，热热闹闹，到处可见游客扛着行李箱和长行雪具的独特景象。这个车站其实是在这种偏僻的地方算蛮有名的车站，因为周围一堆滑雪场全部都要从这个车站出去嘛。越后汤泽作为日本最有名的滑雪圣地之一，每到冬天涌入了来自全球各地的滑雪客，盛况空前，大部分都是搭新干线到这个车站，再转搭接驳车进入雪场，承载了来自四面八方的游客，人气窜出天际，火爆程度一点不输大型车站。新系要买的伴手礼的第一名，滑雪达人周天明每次来滑雪都会顺便逛逛，站内卖场摆满了各式各样的在地特产。新系好山好水出产一流的月光米，制成香脆可口的米果，加上雪山上融化的优质雪水酿出来的清酒，在日本清酒市场上占有重要地位，连店内销售第一的巧克力布朗尼也有浓浓酒香，不同种类品牌的清酒摆满了整个柜台，相当壮观，简直让人无从选择。投下硬币，按下按钮，就是一杯浓郁滋味。这间清酒博物馆贩售了新系县90几间酒厂生产、多达上百种的清酒。
装在一格格的自动贩卖机里，这满满一面墙全是酒，花500块日币，约台币105块，换来5个代币，最多能任选5杯。这就比较辣，白鸟这是比较辣，前面两个都还蛮顺的，不会那么辛苦。它都有标这些是几个星，它的程度是怎么样，趴数什么，所以你可以从这边去选你想要什么样的酒。小小一间店，酒香四溢，人手一杯，气氛嗨翻。不少人滑完雪特地来品尝好酒，相当享受。スキーをした帰りに寄りました。新潟のお酒美味しいです。10種類ぐらい。それ買いますか？買います。買える。東京じゃ買えないので、気に入ったのを探せるので、ちょっとずつ飲む、いろんな種類飲めるから、めちゃくちゃ安い。墙上列出了最受欢迎的前10名，供民众参考。如果想温酒，可以用勺子将酒杯放入热水里浸泡，马上热乎乎。架上还有几10种不同口味的盐，可去除口中味道，引出酒的甘甜香气。买根清脆的冰镇小黄瓜，沾点味噌，作为开胃下酒菜。车站内还有一间加了日本酒的温泉，可以泡汤，也可以买酒回去加热水自制酒温泉。肚子饿了，品尝分量超大的爆蛋饭团，使用 Q 弹美味的南鱼沼月光米制作，中间加入的鲑鱼明太子或梅子猪肉等自选配料，包上薄脆的海苔，这一颗比手还大，甚至和脸差不多，分量等于2碗饭，一口咬下大满足。去年来てお米が美味しいこの辺で、今日はスキーに帰りにここに来てこれを食べようって言って、わざわざここまで来て、美味しい。めっちゃ帰りめっちゃ甘いわれた。美味しい。綺麗な。而且可是很大件。滑雪前吃一个这个应该热量还蛮够的。我们每次来的时候，新干线的车票买了，时间不见得搭得上嘛。这边有时候等20-30分钟，就会在这边买些东西吃。这一整排摊位卖的是小吃、烧烤或拉面，通通现煮现烤，食物香气飘散，让人口水直流。烤马吉涂上酱汁，包上海苔，结合软糯香脆，滋味咸甜。那个马吉是甜的，所以它外面是咸的。OK， 还蛮好吃的，好吃。加入渠制作的冰淇淋格外香浓，配上抹茶粉、红豆泥和小汤圆一起吃，有多层次的甜蜜口感。许多店家为了服务滑雪客，店外放置了一格格架子，可以放置雪具，相当贴心。整个日本有滑雪线，东京啊，像我从东京那个上野车站转新干线过来，那边的餐厅门口他就让你放雪具，因为来这边都是大部分从上野、维诺那一站坐新干线过来，那边附近就一堆人就背着雪具就准备要过来，所以那附近餐厅就开始有放滑雪，已经是他们根深蒂固的文化之一了。酒足饭饱，出了车站前方就有一个免费的公共足汤，热乎乎的泉水在寒冬里冒着烟，碱性泉水能美容肌肤，疏解疲劳。舒服舒服，对，温温的，它温度是蛮刚好的。楽しいですね。来るんですけど、お客さんがたくさんいてなかなか。有先查好才过来泡的，对，我们刚下车就过来泡了，走出来的时候因为很冷，泡下去的时候还不错。观光客特地找来，一下子全身就暖了起来，坐着聊天看风景，在热闹的街道上有片刻平静，一趟车站之旅，品尝所有在地好滋味，乐趣无穷。除了冬天滑雪，月后汤泽其实四季都有着不同风貌。春天樱花盛开，伴随着些许的残雪，雪白而粉嫩。夏天大名鼎鼎的富士摇滚音乐季在雪场举办，年年吸引13万人参加，也被誉为你此生必去的音乐节。到了秋天，满山遍野的枫叶将山头点缀的五彩缤纷，有露营界 LV 之称的户外品牌还在新系设立了总部，被群山包围的豪华营地宛如是影视秘境，即使下雪了都可以扎营。而当地特产竹叶团子和手做的荞麦面也是一大特色。
穿过陷阱长长的隧道便是雪国，夜空下一片白茫茫，火车在信号所前停了下来。这是日本第一位诺贝尔文学奖得主川端康成的代表作《雪国》，许多日本人都朗朗上口的开头段落，故事背景正是月后汤泽，描述东京一名舞蹈艺术研究家在春天和秋冬三次前往雪国，邂逅当地一名艺妓产生的情感纠葛，文笔下的虚无洁净又凄美写到了极致，让人看得心动又惆怅，也大大提升了月后汤泽的知名度，如今一跃成为滑雪和温泉的观光胜地。这里六成以上是冬季的客人，疫情后外国观光客也大幅增加，尤其是台湾人。湯沢町はこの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前が430万人のお客様が観光客として来ていただいていました。このうちの19万7千人一番お越しいただいているお客様、外国人の方が台湾の方で、次がやはり香港、韓国。台湾人原本就爱去日本观光，这几年大量涌入月后汤泽，滑雪也玩雪。汤泽亭长还分享了一次独特的经验，他到餐厅里时，台湾人竟然比本地人还多。おかみさんか長女さん、この中に日本人の方はいませんよと。食事をされているすべての方が外国の方で、そのすべての方が台湾の方だとは限らないと思いますけれども、その比率は大変多くなってきていて。其实这里不只有冬天滑雪，四季分明各有特色。从春天开始，樱花绽放，就和日本其他地方不太一样。Waste your time on me。例えば春でいくと、桜って日本の花ですよね。桜が春咲いて新緑があるんですけど、その桜が咲き始める時にまだ雪が残っている。このやはり残雪とその桜というのがなかなかロケーション的には素晴らしいと。夏天有雪场会铺上人造雪垫，最新技术的塑胶片充分利用自然地形路线。每到七月底的盛世，赫赫有名的富士摇滚音乐季在苗场滑雪场登场，被许多人誉为此生必去，圈粉无数。至少架设了十个表演舞台，包含日本国内外200组以上的表演者，一连举办3天，年年吸引13万人参加。当音乐响起，全场欢腾，人潮一路延伸到山坡，感觉震撼又迷人。雪的故乡到了秋天一样很浪漫，满山遍野的枫红布满山头，像是上帝掉落人间的调色盘。紅葉がここのところと比較するとしてもどこにも負けないようなですね色合い。秋は皆さんご承知のお米コシヒカリ、湯沢町のコシヒカリは新潟県の中でも一等米比率は去年は一番というところですので、そういうまた食もですね楽しんでいただくことができると。饭好吃了什么都好吃，新系的特产伴手礼最有名的就是竹叶团子。这家老店位于汤泽的温泉街上，门口冒着烟，蒸汽滚烫，生意相当好。これ全部全部はい、はい、紐外してでまっすぐにしてからちょっとこういうふうに綺麗に取れるので、多层竹叶里包裹内馅，是用当地的米与艾草混合做成团子，加入红豆泥蒸熟，一口咬下糯米清香，内馅绵密，口感类似台湾的草阿贵，代代相传的美味。还有这家荞麦面，曾经获得2020年米其林餐厅星系特别版的推荐。第四代的老板在透明橱窗里亲自示范荞麦面从无到有全手工的制作过程，祭出擀面棍，将面团不断滚压卷起再摊开，整个人投入专注，动作利落快速，面团被擀得越来越大，几乎铺满了整张桌子，确认每一处都是厚薄均匀，就开始下刀。刚做出来的面条放入滚烫热水中快煮1分钟，捞起再放进冰块水里冰镇，让口感更弹牙，最后又片木装成。もともと昔からここに代々住んできたので、私で4代目で今96年目。强调用本地的荞麦粉自制面粉，所有工序用到的水也都是取自鱼沼市融雪的地下水，配上本地生产卖相惊人的超大五菇天妇罗，裹粉放入油锅炸得酥脆。第一个主角鲱鱼是当地庆典和过年的必备料理，
有小火慢炖三天，浓郁入味。店家强调，样样新鲜，全部在地。他のところっていうのはその工場であのこう大量生産する作り方なんですけども、うちのマイタケはその自然環境と同じ環境を作って、その中で時間をかけてゆっくり作るタイプなので、全然物が違うというか。Q 弹的面条沾上新细县大豆制成的酱油，配着酥脆的五菇和香嫩肺鱼，在大雪纷飞的日子里品尝着从历史和生活中诞生的雪国味道，别有一番滋味。而在新细的冬天，还有一件事可以挑战，室外冷飕飕，旁边积雪还没退，一群人却忙着扎营。有露营界 LV 之称的户外品牌在新系设立了总部，打造了50,000平的豪华露营地，可以容纳250顶帐篷。冬天因为怕下雪，限缩在80顶，依然经常客满。室外ないのと、あと結構晴れると雪が綺麗。やっぱ子供が走り回ったり、やっぱ外で遊べるから。寒くないです。一杯起立大豆瘦子。新系的低温往往下探0度以下，绿油油的大地可能披上皑皑白雪，成为一片银白世界。在雪上露营得带足装备，必备暖炉，一打开整个空间都热起来，铺上垫子，穿上保暖衣物，有时候反而比炎热的夏天更舒适。今年はやっぱり多くても50センチぐらいとか、多い時だとやっぱ腰ぐらいまで多いので、もう雪は基本圧雪をして雪の上でも歩ける。もう正直雪の上でも椅子とか置いてるので、もうここが真っ白だと思ってください。特に何も敷かないです。本当に雪の上に今の装備がそのままある。1000万円ぐらい。家を買えますか？家家家1年間でだいたい100泊ぐらい、日曜日までキャンプして月曜日からまた仕事頑張ろうって言ってました。お父さんはもうお酒飲んでる、いいから飲んでも怒られないからね。这个日本高级户外品牌因为高质感的露营用品，即使价格不菲，也深受露营人士喜爱。在新系除了营地，还新开了第一间以温泉、别墅和餐厅组合的复合度假村，由日本建筑大师威严吾设计，强调人与自然融为一体。泡在温泉里可以欣赏日本名山阿波月的壮丽景色。度假村所有建物都采用了大面积的落地窗，徜徉在大自然里，补充元气，感受露营的魅力，寒冬中更让人着迷。少下雪，但是却有很多人喜欢滑雪，今年呐、更是疯狂。有教练就透露，有人到日本滑雪了5天，竟然花费20万，其中的10万是请教练随行的食宿和学费。还有人今年都还没有出发，就已经预约了明年的日本滑雪行程，旅费已经完全的付清。到底滑雪有多好玩呢？玩家说体验过就会上瘾，欲罢不能。不过也有达人建议，如果你是第一次到国外滑雪或是亲子同游，想要有好的体验、美好的回忆，建议可以在台湾先上基础的课程，因为教练和学员语言相通，不会有沟通障碍，台湾学费也比国外便宜很多。学会怎么安全的跌倒，前摔、后摔、侧摔，还是相撞之后一块摔。不管到日本还是欧洲滑雪，即使是在台湾先学基础，第一堂课在银白世界跌倒甚至扑街，绝对逃不掉，躲不过。数不清啊，10天摔了10天。第一次的时候还不会穿鞋子，就跌倒。跌倒当下你会马上想要就是站起来，然后赶快再继续做。跌倒不可耻啊，就是你只要爬起来就好了。跌倒了再爬起来就好。有人为了出国滑雪先来暖身学习，有人是为了让技术更精进。虽然目标不同，但在训练场上的每一位学员感觉都是越摔越勇。哎呀呀，不气馁，再试一次。再接再厉，不断尝试，距离成功却总是差了那么一步。没有教练盯，初学者要在雪地上靠自己站起来真的难。有人累了坐在雪地上休息一下，看
看到镜头比个爱心拍萌照，然后继续挑战滑雪基础课。怎么安全的前扑后摔？从重心不稳的时候，要往后跌的时候，记得你的手不可以直接去碰到地板，你的核心收起来之后，慢慢的这样坐下来躺下去就好，不要直接这样坐下去，不然你的尾椎一定会受伤。接触面积比较大，你们才比较不容易受伤。来，一二三，好，往后倒，我们的手往上缩啊，一样把我们的核心放低，往上缩的时候一样往前这样子躺下去，滑出去。不要用膝盖跟你的手腕的地方去碰到雪地，不要用你的膝盖直接去跪下去，这样你的膝盖就碎了。就这样抱紧你自己的身体就好，这样子比较不会受伤。然后赶快这样踢过去，滑过去。有教练带，每个动作做起来都不难，但当自己一个人上场，每个动作可能都是问题。有点害怕，就是很快的时候就会想要先停止，会想要刹车这样。困难的没有最刺激的。在最高最刺激，从上面这样子溜下来，还能这样子溜呢。小朋友学起来比较没有挫折感，因为重心接近地面。教练说小朋友学得比大人快，但不管学得快或慢，练了再多次的正确摔倒，从练习场到实际雪场，内心还是会有恐惧。因为我两个礼拜后要去日本滑雪，怕就是没有办法一次就上手这样，对，所以我们还是先来这边练习一下。下面下来是平的，但怕日本会不会滑还是斜的，这样会不会停不下来？但是很期待，嗯，可是还是觉得很可怕，很恐怖。对，因为会跌倒，然后而且是第一次在斜坡上面去运动这样子，对啊，那种感觉就是要克服一些心理状态，爬过就不想回来了。因为我们在滑雪旁边都是树林或者是有美景可以看的时候，在那个滑的过程中，你会滑跟不会滑差很多。学生会问说，一定要先学过才能去雪场吗？没有，它其实不像说，哎，我上道路开车我得要有驾照，没有，只是说因为雪场是没有人管的地方，你滑得如何，有没有受伤，没有人看到的情况下会危险。如果今天你是零基础的人，你到了雪场一接触到这么快速的斜坡，基本上一时半会很难站得起来，或是一直跌在站，你会透过这个反复跌倒在站的过程找到脚感。那等到你都找到脚感了，你已经没有力气了，你就没有好好享受滑雪的感觉。想在台湾先学滑雪，现在有很多选择，机械式滚动室内滑雪机和人造雪场最大的不同，学员可以在室温下练习，手脚不会冷到屁屁挫，而且摩擦力比较大，不容易摔。对于初学者来说的话，非常大的优点是因为它的摩擦力会相对高一点点，就比起雪场这么滑。那如果你直接上场雪场去滑，你没有经验，你站起来，哎，板子就出去，人就倒了，你会开始害怕，你会受挫，甚至耗费很多体力。这边摩擦力比较大的情况下，我们的教练可以去辅助你站得起来，而且你会感受到，哎，比较慢的滑下去，你可以好好的去思考我该怎么调整动作。那这边站起来，你可以慢慢站；那做动作啊，你可以慢慢的去思考，说我现在是要往左、往右飘，我该怎么去判断还有多少的距离，我该做什么事情，就是你有时间去思考。等到你的肌肉有这些记忆性之后，再放到雪场快速版本的，你也可以去克服。之后小腿肌要去找这个硬块。OK， 你把等一下把它往后压，杠杆原理的情况下，你的板这边会翘起来，这边就会帮你刹车。所以要记得，一站起来我们就要开始减速。OK， 好，那你等一下先把屁股靠近自己的小腿，准备好了吗 ？OK， 我会先稍微扶着你，你的手把自己推起来就好啊，不用担心你不会往前倒。好了，准备一二三，哎，持续长高，持续长高，对，肩膀放松，眼睛看远方，记得我们的屁股不可以往后。OK， 好，你的屁股如果想往后的话，哇，我们就倒了。你的手啊，如果很想去撑地的话，就是拳头下去就好。OK， 不用手掌这边。好了，那我们大家再试一次喽。透过不断练习，降低滑雪的恐惧，学习正确的摔倒姿势，还有在雪场站立移动，当身体有了肌肉记忆、安全感，滑雪小魔王关卡上下缆车也可以练到不紧张、不害怕。记得一件事情，我们的板子要打平，不能有刹车。OK， 好，我先帮你抵住。好，那我们在等缆车的时候啊，右脚请放在板子的前方。对，为什么？因为我们要让屁股这边有一个凹槽，缆车来找你的时候，你可以顺势坐下。对，要不然会
打到你的脚，你可能会觉得痛。好，瞄准你想去的地方。OK， 好了，右手可以放掉，我会撑住你，不用担心。你现在有没有觉得重量放在我身上？嗯，就是像这样。视线看正前方，记得重心永远保持在前方，很好。好，慢慢的看柜台，左脚轻轻外开，轻轻开，很好。稍微勾一点钢边，右脚往后踩，哎，对，下板哈，我们就可以推着板子往旁边走了。对，就是到空旷的地方再去穿哦。上下缆车的过程当中，板子的速度会比较快，椅子会去推你。那学生要从坐着到站起来，然后被推出去。如果你的重心没有抓稳，你手忙脚乱，视线没有看好，你又被推，你可能就倒地了。那因为缆车基本上不停，你就很紧张，因为缆车可能从你头上就这样飘过去。所以很多学生在下缆车的时候，给自己已经很大的压力了，然后又瞬间变滑，所以很容易出错。台湾民众现在有多疯滑雪？旅行业者说，2024的业绩比2023多了一倍，甚至有人今年报的团都还没出发，就已经付钱预约明年的行程。台湾的滑雪课程也几乎秒杀。我们总共有4间店，那4间店的预约状况都超级满，因为我们从早上甚至是平日哦，从早上7点到晚上半夜12点，都有学生不断的来上课。我那时候想说，哎，大家都不用上班，小朋友不用上课吗？然后爸爸妈妈都会说他们是特别请假带小朋友来上课的，然后请完再赶快回去。比较长就是你晚上包场，可能一次包个10个人、20个人，就全部都要上课，就都是他们自己人这样一起上课，他们比较有感觉，然后到时候再一起出国。我们现在是包到5月，是几乎全满。会有一个咔的声音，然后你听到了，表示你的力量有到。那我们今天的目的就是为了训练你的稳定度，髋关节稳定。对，因为除了你的发力以外，你的弯的对称也是很重要的。右脚，左，右，来稳定，最后10个弯，右，左，5 4 3 2 1，好。面对720度的大荧幕，模拟滑雪情境，初学者怕摔，还可以这样练基础技巧，单板、双板都行，感觉像在玩 VR 游戏。如果想要让自己技巧更精进，这个从国外引进的训练器材更能发挥功效，将每一次的滑行动作转化成精准数据。科技帮忙教练和学员及时掌握滑行状态，适时调整滑雪动作。刚刚你的动作看起来都还算稳定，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会把目标再往上拉，拉高到25度试试看。要感觉你的小腿胫骨靠着你的鞋子，然后由膝盖的去做引导，但是膝盖不要有扭转的力道。个人的训练记录器就像跑步机一样，你不断的来回去使用它，然后去看看你每一次的动作有没有差异。因为对运动员，尤其是像滑雪这种比较算是极限运动来讲，你一个小小的差异放大到2-3个小时，一整天可能就会差很多。一次次的练习，用数据累积经验，再到雪场上，虽然没有专业选手厉害，但至少滑得更有效率。用力上会比较有效率一点，对对对，因为如果你的动作跟你的发力是正确的话，就滑起来会比较轻松一点，对对对。不然有时候你会觉得，哎，你已经很用力了，但是哎，怎么还是就是没什么反应这样，雪板还是没什么反应这样，对，其实会差别蛮大的。经验的累积可以在雪场上做出帅气动作，技术高超的人可以这样玩，但是初学者和亲子团到国外滑雪玩乐，更应该着重安全和便利性。旅游达人建议，跟团的话要选择有包含中文教练的，自由行旅客更要先做功课，雪场有没有中文教练，价格多少，出发前可以先掌握。如果你没有一个专业的一个教练在旁边做教学的话，其实他们玩不出那个乐趣。所以如果有这个教练的话呢，其实他们把这个滑雪学会了，然后他自然就能够更享受这个滑雪的乐趣。目前台湾的旅行社我知道是基本上都会有包了中文的教练，对，所以这部分就是大家如果今天是由旅行社来做整体的包装，其实不管交通时速这方面其实都不用担心的。那如果以自由行的客人到预约雪场的时候，其实就可以先询问，
对，那只是说可能在日本的雪场目前来讲，可能中文的教练比较没有这么多，可能都是以日文啊或者是英文这方面来去做教学，所以如果说以自由行的客人，可能这部分他们就是要稍微做一下考量。住宿饭店有没有自己的雪场，着装好一起走出饭店就能滑雪， Ski in Ski out， 亲子同游才可以玩得更尽兴。好像我们这次去汤泽有一间汤泽公园饭店，它基本上把饭店门一打开就是雪场了，所以对你的初学者或者是亲子来讲，其实你不管你住，假设你今天穿好了所有的衣服着装好了，然后你要拿雪具，你是不是只要开个门就可以开始滑雪？你不用说啊，你可能你的雪场跟你的饭店不同的地方，然后你还要再坐巴士，还要接驳到雪场，然后滑完雪之后呢，你还要再带着你的装备再回到饭店，这个舟车的之间的一个行程的距离，我觉得对于初学者跟亲子来讲就会比较麻烦了一点。一开始不要选太大的、太知名、太大的雪场，因为可能人比较多，那可能对初学者或是亲子来讲呢，你可能会人太多的情况之下，你在学习过程里面你可能会比较紧张啦，或者是比较那个环境你会比较会觉得难度会稍微高了一点。青金峡距离日本越后汤泽滑雪圣地不远，周边的建筑整个空间满满的艺术氛围，随便拍都是网美照。旅游达人 Mandy 到越后汤泽学会了滑雪，拍了网美照，更预约了越后汤泽的春夏之旅，可以去比如说打高尔夫球。其实在越后汤泽这边其实还也是有几座的高尔夫球场，然后比如说单车，我觉得单车也是可以去这个地方体验的。那因为像新细线目前在做这个观光推广里面，它有一个在整个新细线里面，它有做了一个四条的一个单车路线，是它的强化，就是说从车站就可以开始骑脚踏车，然后走这个自行车的路线。那越后汤泽这个车站就是其中一条，对，那它骑只要花5个小时，大概30公里的路线，然后就可以把汤泽的这些溪谷的景观呐、还有就是像一些历史的巡礼。一年四季，日本越后汤泽有不同旅游乐趣，不过不像打高尔夫、骑单车、滑雪，毕竟还是属于极限运动。专业教练提醒，不要高看自己的能力，稳妥第一。装备带好，掌握安全。如果饭店就有滑雪场，一开门就可以开滑。滑雪这项运动还真的是身处亚热带的台湾民众人生难得的美好体验。时事议题面面观，全方位深度聚焦，60分钟将继续带您检视政策，把关权益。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方燕迪，我们下周见。